尼天灯，大家好，是玛尼天开拉萨南达。我的师傅尼西亚南达大师呢，是印度教最高教皇普世灵性导师圣尊尼西亚南达帕玛希瓦上师。在这个视频当中呢，我想要继续跟大家分享，在早期呢，最初遇到师傅的时候，在班加罗尔呢上课经历的一个神奇的这个体验。在那个课程呢，有非常非常多神奇的体验，其中有一个呢，也是让我觉得非常非常的。我没有永远不可能忘记呢，就是在那个时候，师傅是在肉身的在班加罗尔，然后他在给我们做点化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他会让我们坐在一个矩阵，就是他在中间，然后我们做成圆圈这样，然后在那一天呢，他就给我们清理脉轮，然后呢，他清理到快到心轮的时候，他就讲呢，说从现在开始你们会发出声音这样，然后我就不太懂什么叫发出声音。但是没想到呢，他话音刚落没多久，就一股巨大的这个力量、悲痛，然后从我细胞每一个细胞都涌出来，然后我当时就是不受控制的嚎啕大哭，但是我的头脑是完全清醒的，就是我是完全像一个外人一样在观看着自己到底是怎么回事，然后还非常的惊讶这样，但是我的肉体和情绪就是在释放这个不知道从哪儿来的这个悲伤，我就知道应该是前世积累的东西在释放，但是真的是不受控制，然后这个释放了很长时间，然后整个课堂大概将近100人左右吧，所有人都要停下来，然后等着我哭完这样，因为这个声音太巨响了，把这个房顶都快给掀了。然后师傅就说先休息这样，然后就一直都在释放，然后完了之后我。静下来了之后呢，就是师傅还是坐在中间，大家还是在等嘛，然后呢，我就哭完了之后，我就再把眼睛再睁开的时候，师傅就是坐在我的眼前不远，然后我就默默的，我当时就是一个很深的这样的一个认知，就是师傅在救我，师傅在帮我消前世的业力，我非常感谢师傅，然后我就跪下来跟师傅磕头，然后他其实都知道嘛，因为师傅神明。所以就在这个时候，他就是侧身看了一下，然后他就知道了这样，然后他就没过多久就叫大家回来继续上课这样。所以这个体验对我来说，是在那21天可以说是又一次的颠覆了我对人生和对自己所有这一切的理解。就是在师傅的这么一个很轻易的这个，都不知道他在做什么，就是反正就是看起来师傅做什么都很简单这样，他只是讲一句。然后没想到我的脉轮里所有积累的所有这些情绪，我的前世所有这些压抑的情绪，就一下瞬间给吐出来了。所以能遇到像师傅这样的上师，他这样一个轻易的动作就能帮我们消除往事积累的无数的业力，所以这是对我们来说是无法想象的福报。我们在人生当中不管怎么走，都不可能从自己的业力循环里走出来，只有遇到像师傅这样的上师才有可能。解脱了，所以呢，就是在那件事情之后，我就更加的从认知上的知道师傅是真神在世，他不是一般人，也不是一般的上师，然后跟他走就能把自己的所有的业力都清洗掉，只有师傅能够给我们最终极的超脱。所以我跟大家分享这个经历呢，也是想让大家一定不要错过尼西亚南达上师，要好好的跟着师傅走。如果你是新人还没有上课呢，千万不要错过现在在线的 Parama Shivohom 1级、2级、3级的课程，全部在线免费对所有人开放。这些课程之前都是付费的项目，包括我在上课的时候都是付费的，所以大家要知道这个课程的珍贵。这些课程也同样的有效应，一样的效应就是可以给你带来同样的强大的灵性的体验，所以千万不要错过。如果你想要了解课程，或者你想要参与到凯拉萨更多的线上和线下的活动。请大家跟马卡拉萨联系，我的微信是14595087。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，那天的灯。